大家好，我是小亮。今天带着我家金毛臭臭在树林里边玩耍的时候，意外发现了特别多的脚印，而且还特别的奇怪。看到没？这么多这脚印，也不知道到底是什么东西在这树林里边跑，而且看起来这脚印看起来还特别的长。小亮，这该不会是蛇留下来的吧？怎么可能会是蛇呢？那蛇到这个季节不都冬眠了吗？我觉得这个树林里边肯定有奇怪的东西，咱们找一找，看看有没有什么线索。快点，臭臭，快！慢点，臭臭，慢点。这树林里边全部都是这奇怪的脚印，这到底是什么东西留下来的？这么奇怪，这脚印的形状我还从来没有见过，而且从这脚印的外表来看，根本不像是狗或者是猫的脚印。小亮，快过来！你看我发现什么了？啥东西啊？啥好东西？我的天哪！快看这里的雪，这雪怎么都是红颜色的？快看！这是怎么回事？看，这怎么可能会有红色的雪呢？你是不是傻，小亮？那不是雪，那是血。血！我的天哪！快看这是啥？看这个雪里边，好像埋着什么东西呢。我的天哪！快看！这是个啥？快看！我的天哪！看到没？这好像是一个鸟的幼崽。看，这还有翅膀呢，这毛还没长出来呢，而且还有爪子呢。看。这眼睛都还没睁开呢，这好像是刚从壳里边出来，这实在是太可怜了，毛还没长齐。我的天哪，小亮，这到底是什么品种的鸟会在冬天孵化呢？这我也不知道。天哪，这还有一个呢，看到没？都是从这上边掉下来的。一共在这个树底下发现了3只鸟的幼崽，现在都已经死了，而且都已经冻得硬了都。按道理来说，这鸟的幼崽在鸟窝里边是不会容易掉出来的呀。小亮，你说该不会是这野外跑的野猫上树上把这鸟给掉下来了吧？你可拉倒吧，别胡说八道了。如果是被这野猫给掉下来的话，为什么没有把这鸟给吃了呢？不过朋友们，你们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这鸟怎么会死在这雪地里边呢？怎么会从这鸟窝里边是掉出来的呢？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干的？如果有知道的，在视频下方评论留言告诉小亮。有喜欢小亮的，给小亮点个关注点个赞。咱们下期再见。